大家好，今天是这个2021年4月6日，是复活节假期结束之后第一天返校。今天呢，送两个孩子去学校上学，所以呢，跟着我的镜头一起去看一看。他们的学校呢是 Langley 地区一个叫 Alex Hope 的一个小学校。那么这个小学校呢，就是从这个87街的这个路口左拐进来。现在呢，我就拐上了这个87街 87 Avenue。这条街呢很有意思，其实它是一条街，但是你会发现一会儿走到这个地方，它就变成了209 Street。 就这个弯一拐过来，就变成了209 Street。 应该是就从这儿开始就变成了209 Street。 然后呢，很快再拐过这个地方，就是到了这儿以后又变成了85 Avenue。 现在又变成了85 Avenue， 其实还是一条街。他们的学校呢，这个地址呢，实际上就是在这个85 Avenue 上，所以现在很快就到他们这条他们学校了。现在在我的右前方就是他们的这个学校 Alex Hope Elementary。 我现在把车停在这个边上，先下去一个，一会儿再把车停进去，以后再下去一个。车开的我不太这个，每天早上这个停车场车比较多，所以呢一般我就把车停在路边上。 有停车场的地方了，有很多停车场的地方，但是呢我习惯呢就是把车停到拐弯的这个位置。然后呢我把车停到外边去，停得稍微远一点，这样谁的事儿都不碍。停这儿吧。好，我现在停完对着我的呢就是他们的学校。好，刚才送完小孩上学，今天这个上午的工作就算是第一个就算完了，下午还得来这么一套，每天只要上学就天天都是这样。他学校附近的这几条街道呢还相对来说非常的安静啊，当然现在房价也是突飞猛进，像现在我左手的这种独立屋的话应该都是在140万-150万这个样子。如果有的时候疯狂的话，有可能你标160万-170万，也许也能卖出去。原来呢，这个地方的房子都在90万左右，最早5年前都在90万-890万这个样子。最近这2-3年一下就冲到100万-110万-120万-130万，现在140万-150万都有。那么我现在走的这个呢就叫 Warner Grove Drive。 我今天呢送完孩子，我顺便就去一趟那个 Fort Langley， 就是这个兰里堡。这个离兰里这个地方呢不算太远，就顺着88街，就现在我马上要右拐上的这条街呢，又加上疫情，我估计应该是没什么人了。现在
那儿去看一眼。现在这条街呢就是88街，88街刚才我们是往回的话就是这个208、209核桃谷这一带一个小的商业区，有医生啊，有药房啊，有这个餐厅啊，有这个一元店呢、啊、一元就是$1呢、啊、这种的，包括还有学生们就是家长都愿意送孩子去的一个叫库某这么一个培训学校，就是课外辅导班吧。就是哦，现在这个樱花好像开了，你看这条街上现在樱花已经开始开了。现在我还是在这个88街上，你看到前面这条街呢就是216了，所以它的这个街号是越来越219哪条街，那你就是过了216就差不多就快到了，就是这个样子。如果你要是找20几，那你就得往回走，因为刚才是216嘛，就是这个样子。你看现在这个看街牌是217，那上下边一定就是218 219 220啊，这种号。这个地方现在我的左手呢有一个这个地区比较好的一个高尔夫球场，我不是打高尔夫球的人，所以对高尔夫呢一点不了解，但是听他们说这个高尔夫球场是比较贵的一个高尔夫球场。你看现在街牌号就变成220了。这是一个大下坡，你看现在这边的这个街就是222。啊，这个下坡还挺大。是限速是50，因为现在应该是过了这个桥呢就进入到这个 Fort Langley 的地界了，行政区了。 Fort 呢就是一个堡垒的意思，据说我记得啊，这个 Fort Langley 呢是 BC 省最早的一个就是有贸易的这么一个，就是第一站，就是第一个贸易点儿，好像就是在这个 Fort Langley。当时是这个 Hudson 湾，就是 Hudson Bay 这个公司在这儿建的一个贸易站，跟原来的印第安人还是哪儿的人做这个贸易。现在这个路口呢，往我们左拐，往前拐我还没去过。这个左拐就到了这个 Fort Langley， 你看到了这儿以后就是非常安静的这么一个小镇，这个右手是一个像是一个旅馆，对，一个 Fort Langley， 哎不是，好像是一个老年人社区。现在这个右手开进去，你看有几个韩文的，这个是一个教会，原来我们两个小孩有时候晚上到这儿来参加教会给组织小孩的一些活动。你看这个就是 Fort Langley 的这个街道，请两
边都是房。再往前走，现在还是它的这个住宅区，然后再往前走就进入它的这个商业区，应该是差不多就是过了这个路口就差不多进入它的商业区。现在我这个左手呢是一片墓地，对，现在开始就进入它的商业区了。那两边呢都是一些这个小的门店，卖东西的、卖吃的的，就是这个样子。市政厅似的，还是一个社区中心的。你看，果然，一是呢，这个还早；再一个呢，就是因为这个疫情，我觉得，所以现在街道空空荡荡啊。那么前面基本上就到头了啊。我就从这儿转一圈过来。它这个镇子很小，我们一般来呢就找个地方开，把车一停，然后就在这镇子上走步，是比较的那个舒服的那么一个，特别是在天气暖和的时候。你看现在呢，一是还比较冷，现在外头才6度，已经是4月初了吧，应该是，所以还比较冷。然后这条街呢，就是往前开，一直开出去呢，开过去呢，是一个它的一个博物馆 ，Fort Langley 的一个博物馆。这个博物馆呢，里面就记载了这个整个 BC 省啊最早的这个贸易啊这方面的情况，我们可以。以前带孩子来过这儿，你看这儿写着 Fort Langley National Historical Site， 就是这是国家的一个历史文物单位，用咱们的话说就是文物单位，对，一个历史文物单位。你看 Fort Langley 的这个 Museum。然后这儿旁边呢，旁边这条河就是这个叫什么呀，叫这个 Fraser Valley， Fraser River， 弗雷泽河。是为什么这个地区叫飞沙河谷呢，就叫 Fraser Valley， 实际上呢它也是这个所以那个就是飞沙河，然后旁边还有一条马路，那个铁路。你看这条街叫国王街 King Street， 啊，这也是一个，这条街上有这么两个博物馆。你看我现在右手是叫兰里世纪博物馆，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是 BC 省的农业博物馆，或者叫农场博物馆。地方不大，然后有很多可看的东西。那现在就基本上我们来这儿呢，就是把车像停在这种僻静的小街道上，然后就带着孩子再走出去，去博物馆，然后到那个前面那个街上去转，挺好玩的，嗯，就是休闲吧。他这儿你说他这儿
要谈这个古迹历史不是特别的丰富，但是也还可以，对这儿来讲就算不错。好了，这该我走了，可以走了。在这儿呢，开车本身人都慢，就在这条街上本身都不是那种很高速的，差不多就在30迈、40迈的这个样子。到夏天的时候，这个天气好的时候，然后加上我估计现在疫情不疫情的，对这儿也没什么影响。等天气暖和了，包括像今天，我认为一会儿到接近中午的时候，这儿的人就会很多。好了，那现在呢，简单的在这个 Fort Langley 这个街上转一下，然后就回去了。兰利和 Fort Langley 这很近，开车的话就是5-6分钟、7-8分钟就到了。我们现在又回到这个88街和这个 Fort Langley 这条街的这个路口，那我现在右转就回 Langley 那一边了。你看迎面过来的是他这儿的一种公交车，就是比较小型的公交车，但它也是公交车。这个地方呢，就是大片的农场。你看这右边这也是农场，左边应该里边也是。但是呢，也没考察过都是干什么、种什么。那天看这个地产信息啊，就是地产经济的信息，就这条路就应该是现在这一段路，这个左边有几套房都卖到，当然很大，它你要去看它那个就很大，不是一般的这个独立屋了，卖400万、卖300多万。那这个房子要是在西温和温哥华西区的话啊，好像就是像就这个左手的这个，这是一家人还是两家人啊？包括前面这个都是新盖的，然后地特别大，房间也特别多，估计也得10个8个房间、7-8个卧室、4-5个车库这种，300多万、400万。这个就是如果要是在西温或者温哥华西区的话，估计就得2000多万，我觉得。216这个街道，216，哦，这两边现在这个樱花好像都开始没有。这个往左去，就能够上这个1号高速，所以现在这个路口也变得繁忙了，原来没那么繁忙。
看现在这两边的樱花都开了。这又回到 Warner Groove 这儿来了 Save on Foods 啊 TD 银行啊这个很多这个商店邮局啊在这儿还一应俱全所以在这个地区生活还是挺方便的八十八街呢，从这儿一直往西开过去，就从这儿转，一直往前开，然后上一号高速，开到温哥华，开到北温，而一直就开到西温，马蹄湾、Horseshoe Bay、Whistler， 就一条路就扎下去了。